这是一只富有魔力的茶壶，它可以实现你想要的财富。如果它在你的面前出现，让你不用再朝九晚五，不用再担忧柴米油盐，不再遭受亲朋好友的贬低，你会想要占为己有吗？爱丽丝就此做出了选择，她想也没想的就抱起了茶壶，头也不回的离开。只是这时的她并不知道一切只是噩梦的开始。女主爱丽丝是一名从小到大都处于人群中心的人，她相貌姣好，品学兼优，本以为自己的人生会这么一帆风顺下去，可是找工作屡屡碰壁后，爱丽丝才认清了现实。在朋友的宴会上宿醉一夜后，爱丽丝和约翰开着车准备去采购，途中突遇一辆车横撞，在路边等待修车时，爱丽丝忽然看见一个女人从路边拿出一个茶壶，作为艺术生的她一下子就被精美的茶壶吸引住了目光，她跑进店里寻找，然后在捧起茶壶的那一刻，头也不回的就抱着离开了。这天爱丽丝正在寻找着工作，边说话边给自己弄着造型，一不小心就被卷发棒烫伤了额头，她还没来得及观察自己的伤口，就听到了茶壶发出响动，走近揭开盖子，就被里面凭空出现的钱给吓到了，她不敢置信的用卷发棒再次烫伤自己的额头试探，果不其然茶壶里又出现了一堆纸币，爱丽丝忽然觉得自己找到了一个绝妙的赚钱方法，于是她不断的尝试着，直到约翰下班回家看到遍体鳞伤的爱丽丝，担心的询问她，爱丽丝才将今天所发现的奇迹告知她。第二天一早，爱丽丝就看到了约翰留下的纸条，才知道约翰带着茶壶来到了电视台，古玩鉴别的节目给他出的价格并不高，这使约翰犹豫了，再次将茶壶带回了家，两人至此开始迷恋上只要付出痛苦就可以获得金钱的感觉，并且无法自拔。树林中一男一女卖力地挖着深坑，只为了挖到地下六英里，好用来埋葬他们即将换取财富的尸体。男人挖到一半想要放弃，觉得这一切实在太天方夜谭，妻子的举动越来越反常，根本就不如当初所说的那样可以完全将一切掌控其中。爱丽丝和约翰来到了丈母娘家吃饭，这算是约翰最讨厌的场合，虽然在进门之前两人就已经约法三章，可是面对丈母娘的贬低，约翰还是没忍住发了火，这样的境况让两人更加依赖茶壶。这天两个不速之客闯进了两人的家里，对着约翰拳打脚踢，让两人交出茶壶。爱丽丝和约翰不想失去这个宝贝，只好谎称茶壶已经被他们卖掉了，并且从身后拿出茶壶新吐出来的钱交给他们，才幸免遇难。两人来到图书馆翻阅古书，想要知晓茶壶的来历。爱丽丝看到了书上的警告，出于内心的贪婪，她趁约翰不注意将那一页撕下放进包里，隐瞒茶壶会带来不幸的真相。随着时间的流逝，两人的痛苦程度不再能够支撑茶壶吐出钱财，爱丽丝逐渐感到烦恼。在一次偶然的机会中，被她发现只要身边的人发生不幸，茶壶也可以吐出钱，她便带着约翰开始寻找着各种痛苦，甚至没有痛苦就制造痛苦。他们开始将自己所知晓的秘密告知别人，邻居喜爱的狗死亡真相，还有上司竟背着妻子出轨。只要令人来到痛苦的深渊，他们就可以获得一笔财富。可是面对姐姐期望的目光时，爱丽丝犹豫了，她不想将姐姐的秘密说出口，破坏她的家庭。回到家里，爱丽丝却为自己的心软感到愤怒，她向约翰提出建议，想要干一票大的，只要他们杀掉一个社会败类，他们就可以赚够梦想中的100万。约翰听到爱丽丝的说法，只觉得不可理喻，这是一只充满魔力的茶壶，只要你感觉到痛苦，他就会支付你一笔不小的费用，仿佛是一场偌大闹剧里唯一富有的看客。他看着人们为他争夺，为他一步一步任由内心欲望蚕食，逐渐丧失自我，就会开心的拍手叫好，而他开心的表现就是直接的给钱，所以曾经拥有他的人都为此付出了惨痛的代价，换来了凄惨的结局。约翰找到了一个自称是茶壶主人的博士，希望他可以帮助自己还有妻子摆脱茶壶，可是博士却告诉他，除非两个人自愿放弃并交到他手中，否则茶壶的魔咒将会一直持续，他只能不断的寻找愿意放弃欲望的人。深夜，爱丽丝洗漱完从浴室走出来，看到床上那页被她撕下的警告，她转身就看见了坐在窗台抱着茶壶的约翰。约翰希望她可以自愿放弃茶壶，还给博士，否则她就从这个窗台上跳下去。她不想看见眼前这个自己深爱的人一步步成为恶魔。爱丽丝害怕地恳求着约翰下来，并且承诺她会丢掉茶壶。这时的茶壶感应到爱丽丝的痛苦，发出了响动。为了不让这个东西再影响爱丽丝，她毅然决然地就抱着茶壶跳了下去。落在地面的瞬间，茶壶吐出了许多钱。爱丽丝跑下楼，看着约翰痛哭失声，发现对方还活着后，只觉得幸运无比，连忙答应约翰的请求。可就在他们准备将茶壶交出去时，殊不知茶壶早就被房东恩尼觊觎已久，他深夜闯入两人的家偷走茶壶。爱丽丝本想让他偷走就算了，却被约翰说服，两人决定前往阿尼家拿回茶壶，让他回到应该去的地方。两人在门口敲了许久都没有人来，他们打开门只看见满地狼藉，不一会儿满身是伤的阿尼走进来，已经几近癫狂，约翰和他一言不合就打了起来，下一秒又被拎着枪和茶壶的女人阻止，他们打算杀了爱丽丝和约翰来换取金钱，正要按下枪就被破门而入的两兄弟阻止了，两方人为了抢夺茶壶开始了混战，约翰抱着爱丽丝连忙躲了起来，待一切动静消失后，两人才站起身，看着
着地上的尸体和散落的钱，才发现书上说的一切都是真的。他们拿起茶壶走出房门，就看见了站在路边等候他们已久的博士。爱丽丝亲手将茶壶递到了他的手上，博士感谢他们有勇气放弃茶壶，可是只有他们自己明白这份勇气的代价有多大。影片随着茶壶沉入大海，两人开着小车一路欢笑而结束。导演通过幽默欢快的风格，以另一种视角向我们展示了人性的另一面。可见有时不懂得控制自己的欲望会是一件多么恐怖的事，一旦被欲望主宰，自己就会成为困兽，而困兽又怎么能称之为人呢？好了，今天的解说就到这里吧，咱们下次再见。